本来准备拍河边的小猫咪，一个小朋友突然跑过来，想跟它玩，但是小猫很害怕，被追着躲进了草丛里。后来小猫一直不出来，小朋友就走了，我也留下了一点猫粮，打算离开。刚走了几步，就听见后面有猫叫，一回头，这个小家伙颤颤巍巍向我跑来。没事，不害怕吧？你后面有猫粮，快吃吧。安慰了好一会，它好像不难过了，转过身去吃起了猫粮。